沿着河堤开着车一路走过来，看到钓鱼多的地方呢，我去问一下这块鱼情怎么样啊？大家都摇头。然后呢，我就不问了。不远处的钓友下了湖，他钓得到，我也钓得到，那我把钓台就在这里，先开饵，再来打窝，一团9米，2块谷子大石，一块打下去。今天的风有点大，朝左刮，但是呢，水是朝右边闸口方向流的。用一根7003克的大漂，调高一点5目，正常的调钓，看看能不能稳得住。因为这个水流啊，看起来不是很强啊。水深呢大概在3米半，用的7.2米的杆子，有点偏短，先吊着，不行再8.1米。先还是老程序，粗饵找到底。现在换拉饵。调5呢，钓3目。这个饵料啊，它在这个河底啊，慢慢的朝下要走，速度也不是很快哦，大概1分钟呢，走不到1米还能钓。来等口。我们今天钓到3点，有口没口，做3个小时啊。哎，这个口漂亮，有鱼，但是很小。今天第一尾青烧一个，哈哈，下湖，节奏很快哦。河里有鱼，来了，看看这一条，又是青烧。1.1小吨，看看这一条，一窝的青烧，不用说，手感都是一样的。看看这个，我觉得该上鲫鱼了。看看，可能正好被我蒙对了啊！这个有一点点手感的，看看，应该是个鲫鱼，但是不大。炒它一下啊，双尾，对，一个青烧，一个小鲫鱼。看，好，先把青烧放下去，看看这个，白白净净啊。哎，差点跑了，差一点，还可以啊，看看，那大一点吧，那样了还可以搓一搓，因为现在底下呢也有青烧，也有鲫鱼，这样的话呢，可能上鲫鱼的几率啊会高一点啊。青烧它吃饵它比鲫鱼要活跃，因为它数量多，总的要这个饵料有粘度，等到鲫鱼口。来了，又一个鲫鱼，哎，行吧，这么大的青烧，哪里有人嫌弃吗？我就不信了，青烧就青烧。来了，哎呦，一窝子青烧，今天怎么又来你了？我要干大鲫鱼，我要干大鲫鱼。这一瞬间有一个很好的现象，河里的水啊没有规律，可能是下游管闸了啊，突然它又误走了。这样的话，这个浮漂呢，它在风浪里面它就定得很稳了，一动不动，任何小动作都看得清清楚楚，太好了。这个好像是个鲫鱼了，乔网帮我拉一下，别让它跑了。我发现了，这个河道里面的鱼情呢，差异性比较大哦。几公里的河段呢，有的地方好的钓友啊都没有下户，但今天我们这个地方呢蒙对了。其实也不是蒙的啊，其实说起来很简单的小经验。来得晚，不要急于下竿，就在岸上盯着别的钓友，看谁下竿了、下户了，是吧？那我们挨着他做就行了。你看，可以啊。来了，又一个鲫鱼，连上2尾鲫鱼。哦吼，哈哈哈哈！别瞎猜了，猜不对，有点手感，以为是一个大鲫鱼，结果是2个青烧。
这个我真的知道是鲫鱼了。你看看这个漂，一抖一抖一抖，这还不是鲫鱼？那我今天收竿，我不钓了。我今天屡次打脸，一定是个鲫鱼。嘿嘿嘿嘿。我们到现在呢，做钓的时间呢，刚好1个小时，中间还包括吃了1桶方便面。这个鱼情比我想象的好多了。其实我是带着一个小疑惑来的啊，我身边有一些钓友啊，也到这个河道里呢来钓过几回。那我是第1回来啊，他们都说在这个河道里面有一个怪现象，一打窝就死，一打窝就钓不到鱼。那我还不信邪了，我今天这个窝打的也还不小，但是上鱼还可以啊，而且来鱼还挺快呀。所以说，谁下次跟我讲钓鱼不用打窝，我不信的啊！不要再跟我讲了啊！来了，小顿口，我再放一下，求个稳口。来了，可以了，吃了我2口啊！第1小口我怕打它不牢，怕脱钩，放一下，这下够牢了。这个鲫鱼可能略微大一点啊，这个有半斤了吧？出水吧！哎呦，差点钻到石头里去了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啊！这个鲫鱼漂亮，看，漂亮啊！漂亮啊！这河道里面的钓鲫鱼的方法呢，我觉得是比较变化大的啊，不像水库啊、池塘，它因为它是流水啊，所以说这个灵顿对它的影响是很大的。我今天呢是调5钓3，偏灵哦。这个饵料呢，它在泥面上走得会快一点。我觉得这种河道里的鱼啊，它首先呢，它有离底的习性；第二呢，它水质浑浊，是吧？这个离底一点，让它稍微动一点，可能鱼容易发现饵料。当然呢，就是说它走得这么快呀，如果说当天温度很低，鱼情很慢呢，走太快了，可能这个饵料走得偏离窝子了，鱼也不容易找到饵料。所以看情况吧。鱼情快的时候呢，钓灵一点还可以；鱼情慢呢，钓钝一点。当然，还有的钓友呢，在这种就是说水走得快的时候啊，他们喜欢钓跑钳，也有道理啊，就定在一个点上死守。1小口啊，鲫鱼，鲫鱼出来，慢慢这个鲫鱼有活性了，它呢拼命的朝下面钻。我呢就发点力朝上顶，尽早把它拉出来，别让它跑了。现在还是早晨了，温度也不是很高。刚开始有清潮闹钩的时候呢，我想尽量拉大一点，给这个鲫鱼创造机会来吃饵。但是现在呢，鲫鱼多了之后呢，我觉得反而是拉小好。早晨嘛，温度低，从今天的这种漂象上可以看出来，鲫鱼开口不重。那么大饵它可能不感兴趣，小饵轻轻一吸就容易入嘴。而且呢，这个河水又开始走起来了之后呢，还要掌握一个规律，就是说抛到左边上方一点点，然后看它往下走。如果说这一竿1分钟之内走了1米，没有鱼来吃口，一定得扬竿。就是说一定要控制整个饵料的雾化带，在这个范围之内，来了鱼之后，千万不能让这个距离太宽，让鱼散掉了，越不容易抓到它。鲫鱼啊，哦吼，终于跑了1条。钩子太小吧，就容易脱钩；但是钩子太大吧，它就容易空竿吸不进去。所以说，只能根据这种鱼个体的大小、给口的轻重，来综合来选一个钩的大小了。这跑不跑鱼呢，也就是一个重要的指标。不管这个吃口啊多么的轻，如果说它相对容易跑鱼啊，跑鱼的几率相对高啊，那还得加大一个号。但今天总体来看，就跑了这条鲤鱼，1条鲫鱼啊，还无所谓啊。鲫鱼，它在被我拉上来的过程当中间，它冷不丁啊，它挣扎一下，这个杆子就一扎，行呗。它冲的厉害呢，我就让它一下；它不动呢，我就顶杆子。
敌不动我动，敌动我不动，不能强拉哦。这鲫鱼的嘴巴很薄，有时候呢就勾住一点点，强拉的话容易把这个地方拉开。哎呀，挂得挺牢啊！饵料还是尽量拿的小而圆，有一些饵型不太好的呢，修一修。它如果说太松散的搭在上面，入水的瞬间也容易掉，没有意义。还是要成一个紧实的小球是最好的。小口鲫鱼，但是也不会很小啊。来吧。就钓了这条鱼收竿吧。上鱼的时光啊，总是让人很兴奋，而且过得飞快啊。今天说好了，不管上不上鱼啊，3个小时，眨眼时间到了，收吧。我们来的时候啊，我还担心钓不到鱼呢，谁知道啊，不仅打出了连竿，还有双尾。看看我的收获，今天爆盆了，哇塞，真的爆盆了！来，大家看啊。这青烧，这大鲫鱼，漂不漂亮？你们说了算。我觉得很漂亮啊，都放他们回去了。爆盆了，一大盆装不下，地上还有。嘿，都回去了，开心啊今天。